小艾丽。你好，艾丽。这一大早的叫过来要干什么呀？就是呀。难道说我们今天要去露营？我们今天要去露营吗？不是去露营，因为上次说想把捡到的垃圾变成宝贝，所以今天我们就要去做这件事。啊？把垃圾变成宝贝？哪有这样的事情啊？不想去。那我们现在出发吧。那我们出发吧。艾莉，去哪儿？把垃圾变成宝贝。好奇怪呀。就是啊，好奇怪。出发了。走喽走喽。出发。凯莉，快乐一家。这里到底是什么地方啊？就是呀。小艾丽，那边是什么？我们去看看吧。哇，快看！有一个好大的机器人。不过在这里，我们到底要做什么呀？要做什么呢？今天我们要来体验一下废铁艺术。废铁艺术？垃圾艺术？垃圾艺术。就是利用日常生活中的废弃物品来进行创作的一种艺术形式。这里有许多精美的设计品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等一下，也就是说我后边的这个大家伙是用废弃物做出来的吗？是。对了，艾丽，刚才我们出发之前不是说要把垃圾变成宝贝吗？对呀，那么也就是说那边的都是宝贝了。我们快去看看吧。快走快走。去看看。哇，这里好暖和呀。是呀。快点进来。保护啊保护啊，你在哪里呀？这不是小黄人吗？就是呀。大家知道我们经常用的那种小天然气罐吗？好像是用那个做的。这个是公鸡。是公鸡吗？没错。不过虽说是公鸡，却不是我平时所能经常想到的那种娃娃，或者用纸折出来的。我还是第一次见到这样的呢。我也是。我们再往里面走一走。这里是什么？哇，快来。哇，用猫咪作为材料制作出来的木偶，看来是可以动的。动了。朋友们，你们好。你们好，欢迎你们来到这里哦。哇，这个也太神奇了吧。等一下，也就是说这里面的东西都是可以动的。那我们都试一下吧，都试一下。快点。这个要怎么动的？怎么动的？感觉好像能发出声音。好像可以，尾巴好像也可以动的。这个小海豚怎么不动呢？你稍微等一下。摄影师朋友，哇，这里好像是博物馆，我们在这里这样摸来摸去可以吗？一般到了博物馆都会看到不许碰这样的提示，还有保持安静什么的。我们可以摸吗？这里的东西都是可以碰的，不用担心。哇，到哪里去找这样的地方去啊？这个真的可以随便摸是吧？但是弄坏了可不行。这个我在路上看过。是吗？那你来试一下。一群大叔在开。你现在还没有到可以骑摩托的年龄，就在这里试一下吧。这里。我真的可以骑吗？可以的。摄影师朋友说了。你的姿势好棒啊。前面红灯怎么办？绿灯呢？哇，好。等等，红灯，滴，绿灯，哇，好的，我知道了，这样对不对？好像没错。哇，那边好像有一扇神秘的门呢。哇，这里的机器人好像更多呢，好像跟我们差不多高哎。造型不错嘛，造型。
嘿嘿嘿，这个好像转一下左边也可以动的。哇哇哇，哦哦哦，哇，你好，你好啊，哇，我好像看到了电影中的某个场景一样。艾丽，你过来坐一下。这是什么？他让我们坐下，他的胳膊可长了。胳膊这么长啊。哦，朋友们看，这个东西好像真的是轮胎中间的那个部分。嗯，真厉害，需要极其丰富的想象力呢。这个东西时间是不是那个开车的时候踩的那个东西啊？刹车，是刹车吗？我在爸爸车里见过。哇，好像是真的呢，真的好神奇。不过刚才我观察了一阵子之后，发现中间这个地方有点太许长，我要找去看看。这个是参观者可以直接坐上去并操作的地方，这个作品的名字是你是最棒的，朋友们是最棒的。那我要上去试试咯。最棒，坐好啦。哇哇哇哇，这个真的可以动呢。哦，好有趣啊。小艾丽，你要不要也坐来一下？这个既然是可以保护我们，准备准备，那一起见证小艾丽变成最棒的一瞬间。我是最棒的。有趣吧，有趣吧、啊、好的好的，那下来的时候要小心，这里真的是越走就越能发现更多有趣的东西呢。这里是儿童展厅哦，专门为我准备的耶、那为孩子们量身打造的空间哦。哦，这里有个开关，那你来按一下。哇，真的是战斗机器人呢。哦吼，动作还蛮可爱的嘛。这个又会有什么样的动作呢？哦吼，好像跳机器舞一样。那这个呢，我们来猜一下是用什么做的吧。哇，朋友们，摩托车的前部分变成了身子，还有手是用倒车镜做的，还有头是一口大锅。大锅，哇，哦，吓我一跳。吓我一跳，哇，这个眼睛来回动呢。啊，真可爱。哇，这个太有意思了。好，哦，这是什么地方？等等，这个上边写着体验馆。我们刚才在外边不是看到了许多作品吗？是不是好奇是怎么做出来的？快过来选一写吧，过来选材料。不过安利上边说，想要体验的话需要交一定的费用。原来还是要交钱的。那么摄影师朋友，请给我们一点体验费吧。趁我们现在灵感丰富的时候，得赶快把作品做出来，没有时间了，快点拿钱。门外边放着许多自行车，你们两个到外边自己选一下进行比赛，赢了的人我会提供经费，不过输了的人就只能自掏腰包来解决了。反正我是很擅长骑自行车，我们快去选车子吧。哇，好开心的。小艾丽，自行车在哪里呢？哦，到底在哪里啊？哦，等一下，我看那些像自行车一样有着轮胎好像能坐上去的东西，难道就是所谓的自行车吗？朋友们，这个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啊，这里的自行车全部都是世上独一无二的。我带你们看看，首先是这个，妈妈在后边骑，那小朋友们坐在前边掌握方向就可以了。滴滴，哦哦，滴滴哦，这里需要二人合力才能驾驭的自行车。等一下，那边有个特别奇怪的自行车，朋友们，这个大概是用手来驱动的。这么大的能动吗？动了动了。哦，
朋友们，朋友们，这个太累了，像这样弄虽然很累，不过我为了小艾丽，为了小艾丽，艾丽，我们要不要试一下别的？哦，我去看一下别的吧。你怎么不早点说？哎呀，累死我了。好，怎么样？现在就来到了游乐园。哇，熊猫单车，熊猫单车，这里还有刹车呢。哦，这个好像还可以坐在上边。哇，真好玩！艾丽，现在好像比刚才慢了一点呢。那么现在我们各自去选择一台自行车，然后进行比赛吧。好呀，为了我们的体验，那准备好啦，出发！这是什么？嗯，怎么弄的？不会啊，放弃。走吧。等一下！哇，朋友们，这个好快啊！哦，这个真快，真快，快快快！呀！哇，朋友们快看这个，这边是汽车，看好了，是汽车哦。不过这边呢是摩托车，摩托车呢，哇，不过这个好像动不了。哦，你选了那个吗？嗯，我觉得这个刚刚好。好的，那么艾莉呢，把刚才学好的骑过来。你觉得你这自行车能赢得了我的吗？这句话我倒是想问问你，你觉得你这自行车能赢得了我吗？是这样的。好，那我们要出发了，在这里绕一圈，看看谁第一个回来。预备，开始。呀，啊，这个摄像机怎么？艾莉，你去哪儿？我也不知道啦，不知道啦，不知道啦！啊，赢了！然后我赢了，耶，我赢了！这个比赛结果无效，这个不算数啊。开始。这个照相机，照相机，我为了拯救照相机，这个比赛结果无效啊，这个无效，为了拯救照相机，结果输掉了比赛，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啊？比赛结果是小艾丽胜利。真是的，那我要用自己的零用钱吗？是的。太过分了，是不是故意设计的？你说你是不是故意的？谢谢你，摄影师朋友。走，这算什么事啊？我就是胜利者。好吧，你服不服？嗯，那刚才我们不是看过了嘛，对吧？嗯，那你要做什么呀？我嘛，好的好的。那现在我们一起找一找需要的材料吧。嗯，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好，我也准备完毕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做吧。好，什么？艾丽还差很多吗？哦，那我继续做，你把做完的东西给大家介绍介绍。它是哦，多利。哦，是乌龟。嗯啊，不敢相信呢。那么这个贝壳就是，乌龟的贝了。乌龟哦，不是生活在海里吗？哦，海里面有一些植物。当然了，还有许许多多的贝壳。哦，
所以我用贝壳做了乌龟的背。啊，原来如此。还有，乌龟会游泳，于是我就用勺子来做成了脚。用勺子做成了脚。三，杜丽的设计点在于尾巴。哇，是花，真可爱，很可爱吧？做好了吗？哒哒，完成喽，完成喽。是什么呢？那我来说明一下，最近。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我又不能出门，又不能演出，很多事情都不能做，心里面真的很压抑的，都快憋死了。所以呢，我用勺子跟这个桶做了一个乐器。那么你来演奏一首杜丽之歌吧。好，那你来唱，我来给你伴奏。1、2、3、4，杜丽啦啦啦啦，小杜丽，杜丽啦啦啦啦，小杜丽。朋友们，今天艾丽跟小艾丽一起在这边玩得很痛快，朋友们觉得怎么样呢？有趣吗？太好玩了。那么艾丽跟小艾丽下回还会带大家去更好玩的地方哦。艾丽去哪儿？